大家好，我是淼屋，今天给大家讲一个日本疫情期间靠着电脑屏幕远程拍摄的高分短片《双重预约》，讲述了脚踏多船的海王因时间管理出错，同时约了两个女友视频约会。为了稳住自己专业的人设不翻车，他使出了浑身解数瞒天过海，也为此闹出了很多啼笑皆非的事儿。原本以为这是个喜剧片，但故事却历经多次精彩翻转，最后变成了悬疑片，而结局更是惊悚的让人不寒而栗。故事背景发生在日本居家隔离期间，这次的男主叫熊二，作为一名资深海王，在他池子里的鱼也自然不止一条。现在他正跟短发姐阿雅视频约会，庆祝对方换了新工作，为此他还特地定制了两瓶写着短发姐名字和寄语的香槟，一人一瓶，要为短发姐搞个充满仪式感的庆祝会。另外他还特地把短发姐送给自己的玩偶放在了客厅显眼位置，以表示对短发姐的重视，所以渣男在拿捏人心方面还是挺有一套的。此外他还有另一个骚操作，边聊天边靠着搜索引擎装作自己什么都懂的样子，话题从电影无缝切换到红酒，成功把自己塑造成一个博学多才的文艺青年，真是比塑料袋都还会装啊。不知情的短发姐一脸崇拜地夸着男主，她注意到男主的沙发换了颜色就顺嘴一问，而男主就顺势又装起了文艺，哦，天气热了，所以想换换心情。说完他自己都快被自己的机智给折服了。但就在他得意洋洋之时，第一个意外就来了，他的另一个女友长发妹玛雅忽然发来信息，问他什么时候开始给自己过生日会。男主一脸蒙圈地打开了自己的时间管理表查看，上面记录的长发妹生日是在明天，但显然他是给记错了。可这边厢他正在和短发姐连着视频呢，于是他第一反应就是想找借口把庆生约会往后挪，但女孩子家的生日哪有那么好敷衍的。长发妹不依不挠的一顿撒娇卖萌，一句话就把男主想到的借口给堵了，还不管不顾的直接发了视频通讯过来，男主手一滑就这么给接通了。这下他同时连线着两个女友啊，多说一句废话就会当场翻车。男主急中生智，扯谎说公司来电需要先接一下，就把视频全都给挂了，但这也只是个缓兵之计。他立马找自己的死党一个资深程序员求助，想问问有什么 APP 可以帮他解决当下的困境。死党得知他的情况后佩服得五体投地，你前阵子不是在跟一个叫萨亚的女生交往吗？你换女友的速度可真让单身狗生气啊，一个 A 呀，一个妈呀，再加上之前一个萨亚，名字真是出奇的押韵，连起来就是哎呀妈呀啥呀。言归正传，死党这个技术宅还是帮男主想了个办法，他叫男主录一个假装认真听并不时点头应和的分身视频，可以在女生长篇大论时用这个小视频替换上实时连线的画面，这分身术的效果不就达到了吗？虽然听起来是个险招，但男主艺高人胆大，劈腿不太怕的。就这样开始在客厅和卧室里分别用两台电脑同时和两个女友视频，期间以 WiFi 信号不好啦，我拉肚子啦，有同事找我啦等各种理由来实现两边流窜作案，再辅以分身视频的完美应用，硬生生的实现了两者兼顾的效果。不过期间依然状况百出，比如由于隔音不好，在他正和长发妹聊着时，客厅却传来短发姐闲到发慌呼唤他的声音，男主只能见机撒谎，好不容易连哄带骗的糊弄过去，想不到短发姐这边也隐约听到了男主在隔壁哄长发妹的声音，还能怎么办？他只能继续瞎扯了，说自己养了条宠物，刚才是在哄宠物。短发姐得知男主忽然养起了宠物，自然想看看喽。这坑是越挖越大，可既然是自己挖的坑，跪着也得填上啊。男主只好继续编，说自己养的宠物是短发姐最怕的蛇，而且是最恐怖的那种印度蟒，怕吓到短发姐的小心脏就不给她看了。但是短发姐也不傻啊，印度蟒不是早就禁止进口了吗？男主愣了下，神来之笔的说实际上是走私来的。接着为了扯开话题，他说要听短发姐讲讲最讨厌的事儿，然后把分身视频开起来就完美脱身了。之后他拿着给短发姐定制的香槟倒上一杯，跑去给长发妹庆生，结果被眼尖的长发妹看到了瓶身上的定制祝福语，提出想仔细看看，这就尴尬了。男主拎起酒瓶快速在屏幕前晃过，最后实在瞒不过去就找了支笔，在名字前手工加了个 M， 反正阿丫和妈丫之间就差一个 M 而已嘛。不过显而易见字体不对啊，男主又开始糊弄了，说是摄像头的关系，然后借口出去拿点吃的又跑出了短发姐那儿，但是他一得意居然把阿丫叫成妈丫，这属于自爆了吧，场面一度十分尴尬。可每当我觉得男主要装不下去时，他总能来个神反转，这不他灵机一动直接装大舌头，说自己 M 和 A 的发音不清，什么阿根廷读成妈根廷，亚非会议读成骂非会议，这反应真是绝了。而且就在这时外卖忽然送到，也让男主得以脱身，但他的麻烦远没有结束，他们
没想到两个女友同时给他点了外卖，而他还闹了乌龙，把两份外卖给搞错了，需要再次互动的同时还得两边跑吃下两份外卖，撑得他都想吐了。但好歹男主凭借自己精湛的演技和满嘴的胡说八道愣是给掩饰了过去。就在男主以为自己成功控制住了局面之时，没想到第二个意外立马急转而来，两个女友居然同框出现，幸好他反应够快，立马蹲下才躲过一劫。原来两个女友居然是亲姐妹，这下刺激了。男主跑去长发妹那套话，得知他们家总共有三姐妹。说着说着，长发妹热情地把短发姐叫了过来，想把男朋友介绍给自己的二姐认识，这下真的是要哎呀妈呀了。但男主不愧是男主，死到临头依然觉得自己还可以再抢救一下，于是他一顿操作猛如虎地给自己搞了个特效遮住了脸，还扯谎说自己不知道按到了什么，特效去不掉了。可这样有用吗？衣服都是同一件啊。两姐妹互相一聊，发现他们的男友都叫熊耳，姐妹俩要男主把特效去掉，男主只能装作不会操作的样子，笨拙地切换不同的特效，企图蒙混过关。结果换着换着，换到一个遮不住脸的特效，当场就被短发妹逮个正着。出来混总是要翻车的，但男主这车可以说是翻得血肉模糊了。但男主居然还不肯死心，在死亡边缘拼死挣扎，试图起死回生。他脑筋一转，憋出一个大招来，开始飙演技地说和短发姐谈恋爱的是自己的双胞胎哥哥。喵了个咪的，亏你想得出来，真是永远也猜不到渣男的脑洞究竟有多大啊。他还强行解释说双胞胎都不喜欢别人知道自己是个双胞胎，所以以前才没有说起过，其实哥哥才是熊儿，而自己叫熊人，这完全是把姐妹俩当傻子耍啊。两姐妹自然不信，拼命质问他。结果男主一招绝地反击，先发制人，假装生气的朝姐妹俩吼道，虽然是双胞胎，但如果自己的恋人都分不清哪个是自己，可是最最伤心的。这怒吼中又带了点委屈，反倒让姐妹俩不好意思，并信以为真了。不过姐妹俩兴奋地说，既然这么巧，不如让哥哥也一起加入视频，来个四人约会吧，又是一道送命题啊，这要怎么破呢？没关系，男主还有一个分身视频啊，他知道视频中的另一个自己只会说嗯嗯，说的对，就故意找空话题开始了自己的精分表演。一开始可以说是滴水不漏，但是随着两姐妹接过话茬，提出要兄弟俩也同框，而哥哥不断点头附和，男主就有点撑不住了，于是情急之下装作信号不好掉线了的样子退出了群聊，接着急急忙忙的向死党求助，可死党却把短发姐的社交账号发给了男主，并不断提醒他萝莉控可是犯罪哦。原来从家庭照片中可以看到，短发姐的妹妹只是一个初中女生，根本就不是长发妹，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呢？就在他疑惑不解时，屏幕上忽然弹出一则社会新闻，当地警方发现了一具女性尸体，点开一看，死者正是自己的前女友萨亚。男主愣住了，死党看到新闻也关心地询问他是不是卷入了什么事件之中，事情逐渐悬疑了起来。男主鼓起勇气找两姐妹对质，并当面拆穿了他们不是亲姐妹的事实，两人眼睛装不下去了，就索性告诉了他来龙去脉。原来他们偶然间相遇，并意外发现彼此的男友居然是同一个人，两人气愤的同时迅速达成了统一战线，决定联合起来整治渣男，曝光他的无耻行径。所以他们故意把线上约会定在了同一天，并不断的给他出难题，而短发姐送给男主的娃娃里其实藏着一个远程摄像头，男主两边来回跑的劈腿丑态已经被全程拍了下来，并实时传输到了两个女友那儿。当天晚上，长发妹已经把收到的素材剪辑成了搞笑视频，并发给了短发姐，下一步就等着短发姐PO上网，对男主进行公开处刑了。可短发姐一想起男主得知真相后，在他俩面前痛哭流涕忏悔求饶的那副可怜样子，就有些于心不忍，毕竟两人在一起时也有过一段快乐的时光，于是和长发妹商量，要不放过男主算了。长发妹也理解短发姐和男主交往的时间更长，可能感情会更深一些，便决定尊重短发姐的决定。这时门铃响了起来，长发妹起身去拿外卖了，短发姐则百无聊赖地翻看起从男主那录到的前一天的视频，却看到一段惊悚画面，另一个女友萨亚向男主提分手，结果却被男主拖到角落里给谋杀了，事后男主还淡定地清理了现场，换掉了沙发套，所以这就是萨亚的死因。此时短发姐听到长发妹那儿传来了不正常的声响，紧接着男主满身是血地坐到镜头前警告短发姐，提分手可不行啊，下一个轮到你了。故事到这儿也就结束了，虽然这部剧只有短短的48分钟，而且成本也不高，拍摄只花了3天，但是依旧高潮迭起，精彩纷呈，剧本可以说是非常扎实了。其实对男主的凶手身份，剧情的前半段里也埋了不少伏笔，特别是浏览器上，男主曾搜索过如何清除血迹，如何除臭漂白等等，以及浏览器搜索排行上揭示男主是凶手的藏头剧暗示。当然
然这种隐藏设定，由于我不懂日文，再怎么看我也是看不懂的。但是正片之外的花絮对隐藏线索进行了一一解释，原来即使是主角之间一些闲聊的对话也都各有其深意，和后面的剧情环环相扣，不断为后面的反转做铺垫，可以说是非常有始有终了，推荐大家可以自己去看看哦。好了，就这样，我是一只常年撒狗粮的猫。